像猪站起来一样，干啥啥我都不行，吃饭我是第一名，了不起了不起，每逢佳节长身体，胃口是深不见底，控制不住我自己。寿司，在肉吞香，鸭肠，牛肚又来里面糯米，啊，羊肠油，还有羊排，妈妈。吃一口今天的莲雾吧，超级好吃。就不吃。嘿嘿，不吃不吃就不吃，还宝宝不吃嘞。咦，这羊排炖太烂乎了，然后咱们一会儿直播吃啊，好多好吃的。我吃一口。等会儿给你吃。羊排，就我吃一口。嗯，来。好好。手抓羊肉，这是清炖的啊。在银川待的，他们都这么吃。嗯，香。我好像没放盐，真的没放盐。猪大肠。一会儿直播都吃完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我也不知道叫什么，
有点苦啊，哎呦我的妈，太苦了，来大肠吧。一会儿直播，直播间等你们。今天这菜炖的啥也不是。这个是什么牌呀？牛肋骨。没烂。好烫啊。还是来一节血肠吧，用我直播啊，宝们，直播间等你们。开饭了，尿尿憋不住，好吃吗？好吃。要给我一块吗？好烫，好像就有那个吃的似的，说的像。羊肠，准备直播了，直播间等你们。来个毒。这一块肉